成成哥获得第六届杰出校友。金钟奖主持人曾国城台上受奖人气红不让，已拥有5座金钟奖的他获得的是一辈子只有1座的世新大学杰出校友奖。这好像有一天你的爸爸妈妈当着全世界的人面前说他的儿子他感到骄傲，他有这个儿子他感到光荣，这种荣誉感就不是一般考试考得好的肯定而已，所以我非常非常兴奋的。校友在社会的杰出表现同样令母校引以为荣，世新大学66周年校庆举办第六届杰出校友颁奖典礼，一共表扬28位杰出校友，其中就有6人曾获得3金肯定，不少人更是多次敲金，校友们暌违多年重返校园，就像回到熟悉的家园。很好，因为回到自己的母校，重新进到这个山洞，好像又回到母亲的那种怀里，那种温暖，那种平静，然后一种宁静的感觉。我世新，我骄傲，世新真人。台视资深导播李立方开心喊出所有世新人的祝福，获奖的广播电视界名人校友，还有台视总经理周法勋、全国广播电台总经理林俊杰、华视新闻台当家主播陈雅玲、未来电视总经理郑姿毅、非凡电视台主播赖佳莹，在不同领域发光发热的校友还有台北101董事长张学顺、顶呱呱总经理史宏法、李律法律事务所合伙人刘昌平等人，横跨政法商等不同领域，对人生观价值观有很大的启发，影响了我一生。我很感谢世新大学世新人对台湾缔造的文明社会、自由民主法治人权的社会有很大的贡献，不管在各行各业都很杰出。我是顶呱呱史宏法，我也是世新人，我身为世新人我骄傲。引领传播教育、高等教育发展与突破的世新大学杰出校友遍布各行各业，富有影响力，不仅师生引以为傲，也让踏入职场的学弟妹多了一份安心与光彩。